叫每次遇见都更加耀眼 Video girl out 这种事情应该不会出现所以想引起你注意努力每天也要练习 One day, two days, four, five, six 直到对你说 Hey, hey I'm ready, say hi, boy, don't let me down I'm ready, say hi, boy, don't let me down I'm ready, say hi, boy, don't let me down说吧，怎么了？只是踢掉了那个，哎，啊，算了算了，我们去做别的吧。真的没事吗？没事，只是感觉很奇怪。我今天本打算接他来吃饭的，哎，但后来啊，被他一个朋友接走，我有点担心。行，交给我吧，我来处理。晚了。来打沙包吗？在你侧身，然后你用腰的力气去扭，是好了。用脚背去踢，怎么了？啊，我的拐到。啊，谁让你耍帅啊？我哪有？明明就有啊，有吗？但我平常也都是这样。啊，我们先去换衣服吧，带你去买点药。嗯。等我自己去买，自己买。我给你喷吧。哦。哦。还好吧。光光，啊，谢谢你。谢什么？你对我那么好，我对你好也是应该的啊。我觉得跟你在一块的时候，什么烦恼都没了。要是能一直跟你在一块，该有多好！啊，没什么啦，别误会啊，好兄弟，我就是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了，我是一个特别直白的人，所以你也别太在意啊。没事儿，那个我们先回去了吧。好啊。光光，谢谢。你应该很累了吧？你要不要坐一下？嗯，我还早点回去呢，你也快回去睡觉了吧？还是你今天要不要睡我家？我不太习惯睡别人家耶，先走了。光光。
没话了吧？喝点水吧。去你家吧，我想去歇会儿。跟你做个交易，这有1000块钱，拿去开房。不过，你得把你家里钥匙给我。钥匙？你不会说那个破地下室的钥匙吧？就是。钥匙给我，钱你拿去。你家是不是有病啊？那个破地下室连个值钱的都没有，你要钥匙干嘛？哪来这么多废话？换不换？不换，人姑娘可等着呢啊！休息，需要什么我帮你拿。你比较累吧，忙前忙后。记得咱俩小的时候在幼儿园就是这样，床挨着床午睡的。是啊，你当时就像个巡视，一定要下床看人家小孩睡觉。这你还记得呢？从小我就讨厌午睡。我想起来还有一个小男生追过我呢。是啊，当时你一定要跟他假结婚，让我帮你找裙子，让我帮你当证婚人。太好玩了，这么小就知道假结婚了。是不是当时应该帮你录下来？不过跟那个小男孩也没有联系了。我还记得他长什么样呢，眼睛大大的，脸尖尖的。你说的这是猴吧？讨厌吧你，又打我。怎么样？说话呀，接着。谁的钥匙？公公家的，地址把你手机上去。哎，这样行吗？有什么行不行的？啊？现在最重要的是公公的安全。再说了，你是他哥，这不应该的吗？行了，还有事儿，先走了，记得请客啊。总是说话很小声，我走近你没有了声音，我看见你眼角有痛，可是你总不说。你总是
喜欢一个人吹风，像曾经被遗忘在角落。我不会让你独自伤痛，在我们离开那以后，时间不会为我停留，就如同我抓不住你的心痛，这静静的听你轻轻地说，如果我问你怎么说？忽然间，我发现你的泪闪烁着一种安静的节奏。大雨后，晴空出现的彩虹，你知道我会陪你的。时间不会为我停留，就如同我抓不住你的心痛，想静静的听轻轻地说，如果我问你怎么说，时间不会为我停留，就如同我抓不住你的心痛，静静地听你轻轻地说，如果我问你怎么说。肖哥，又是他。啊，你不动。我恐高。哎哎，下水！别动！你不会把我扔下水吧？别动！我这里有皇府的劲爆新闻。你们自己的烂摊子，自己收拾吧。你不能够相信你身边的任何一个人。过去了这么久，他一直在想念你爱的那首歌，他还没唱完全。他看见你的脸，想看见他出现，你和他之间已分不清界限。他不愿让你一个人独自过春秋夏冬天，他不愿让你一个人完成两个人的心愿，他不愿让他一个人活在另一个的世界，他愿意为了你勇敢走出从前，直到他们又相见。